段视频呢是成都火车站在拍一个怎么照顾残疾人、照顾老人，被大家质疑说这是作秀，是摆拍因此引起旅客的误解误传。特别说明这是我们做的客运职工培训教材。我觉得这个回应呢是比较聪明的，但是有没有人真的质疑？旅客质疑的东西多了怎么别的东西你不拿出来说，你单拿出来这个说呀？是否小编或者这个车站的人想解构一些个东西？解构什么东西呢？解构下面的评论，他们所要批评的那个东西，他们要把那个解构掉。说就是公益的，就是摆拍，不行吗？他要是帮这些个人说话或者给这些人说话的机会。那么就是公益的，就是摆拍，行不行？等于是争论这个问题了。我说他回应的聪明呢，他说我们是一种培训教材，似乎真的就不太好说他们了也许只能说他们你们是一帮脑残，是吧？连怎么用轮椅都得要这个培训，你们这个智商也真的是让人担心呐但是这个质疑力度就差了，是吧？但我们要问公益这个摆拍行不行的这个事儿，公益呢这个问题我觉得也有一定的问题你比方说你想传达的所谓的什么是善，什么是恶，就是所谓的正能量，这个合适不合适我觉得似乎不合适因为这个善和恶的这个判断，在有的朋友那里是有分歧的，是吧？有这个无神论者，有神论者，有佛教徒，有这个其他基督教徒、天主教徒，这个教徒那个教徒，他对善恶是有分歧的。怎么你就说这个是善的呢？同时，他又认为是花着纳税人的钱，就是又花着无神论者的钱，又花着有神论者的钱，又花着佛教徒的钱，又花着基督徒的这个钱，你来用这个所有人的钱，你来宣传什么是善，什么是恶，所谓的什么是对，什么是错，什么是加引号的正能量，加引号的负能量，你凭什么呀？这里面有分歧吗？花自己的钱可以你说你花自己的钱，你来宣传一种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这个是可以的。花所有的钱宣传一个一个的所谓的一种价值观，所谓的一元的价值观就不合适，这个是很大的问题。因此，公益摆拍，你花你自己的钱没问题但是花大家的钱可能就不合适。朋友们，这个也需要思考吧。